不少人都会为青春痘过后的痕迹烦恼，那些粗大的毛孔使整张脸看起来那么的粗糙无光。其实只要日常注意一些护理，就能改善毛孔粗大的状况了。方法步骤：定期深层勤护理。一般来说，油性皮肤的人较易毛孔粗大，因为油性肌肤的皮脂腺分泌旺盛，相对地吸附的患污垢也会比一般肤质多，这使倘若再加上清洁工作没有仔细完成，毛细孔阻塞撑大的几率就会更高，所以定期地深层清洁及去角质工作就变得尤为重要。但并不是说不是油性肤质的人就不用进行这项步骤，深层清洁不管男女，油性前性的人都是必做的功课，不同的只是进行频率的差别而已。阿德福蒂斯门子水温调节有讲究，通常人们的观念里总是以为油性皮肤要用很热的水进行清洗，才能将一天劳累下来面部分泌的大量油脂与堆积的污渍去除。其实不然，洗脸并不是越热的水就洗得越干净。美容师建议，最好的水温应是比手温高一度的温度，太高的温度会把肌肤原本就留有的水分带走，而过低的水温，太过冰凉的感觉又过度地刺激肌肤。因此，对爱美的美眉来说，即使是洗脸这样一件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事情，在水温上也是有助不容忽视的讲究。洗脸也可以洗出细嫩肌肤，卸妆操作要仔细，平日化妆的人要认真卸妆，这不用多说，而没有化妆的也最好进行卸妆程序，因为在外一整天，患污垢蒙在脸上也是一层灰色的妆呢。切记先卸再洗，轻拍收敛化妆水，尤其加强 T 字部位的收敛，最后薄薄的抹上一层清爽乳液就 OK 了。阿德福蒂斯门子解决粗大毛孔的七个小窍门：冰敷，把冰过的化妆水用化妆棉沾湿敷在脸上或毛孔粗大的地方，可以起到不错的收敛效果。毛巾冷敷，把干净的专用小毛巾放在冰箱里，洗完脸后把冰毛巾轻敷在脸上几秒钟。用水果敷脸，西瓜皮、柠檬皮等都可以用来敷脸，它们有很好的收敛柔软毛细孔、抑制油脂分泌及美白等多重功效。柠檬汁洗脸，油性肌肤的人可以在洗脸时在清水中滴入几滴柠檬汁，除了可收敛毛孔外，也能减少粉刺和面泡的产生，但注意浓度不可太浓，且不可将柠檬汁直接涂抹在脸上。化妆棉、化妆水，事先准备一小瓶无油化妆水，再装上化妆棉，一小时后以化妆棉喷上化妆水轻拭出油的部位，对于毛孔粗大的你来说是清爽又有效的。阿德福蒂斯门子鸡蛋橄榄油紧敷，将一个鸡蛋打散，加入半个柠檬汁及一点点粗盐，充分搅拌均匀后，将橄榄油加入鸡蛋汁里，使二者混合均匀。平日可将此面膜储存在冰箱里，一周做一到二次就可以让肌肤紧实，改善毛孔粗大，促进皮肤的光滑细致。栗皮紧敷，取栗子的内果皮，捣成末状，与蜂蜜均匀搅拌，涂于面部，能使脸部光洁，富有弹性。